欢迎颁奖人蓝伟华、孙可芳。大家好，我是蓝伟华。大家好，我是孙可芳。刚刚看完了这段非常精彩的表演，然后有许多幕后工作人员的工作影片，相信大家应该跟我们一样，心里都觉得非常的激动，而且非常的感动。没错，不管是戏剧节目还是综艺节目，每一个影视的作品都有一群默默付出的辛苦的工作人员，他们永远比你早到，比你晚走，而且他们可能永远得不到一座奖、一盏镁光灯，甚至是一个掌声，但没有他们，不会有这么多这么棒的影视作品。是的，所以我希望现场的大家，我们是不是要再给我们现场所有的幕后工作人员一个最大的掌声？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，辛苦你们了，谢谢你们。好的，平常呢都是这些幕后的工作人员在为我们这些人撑腰，接下来我们要邀请这些人登上这个荣耀的舞台。那马上我们就来颁发5个奖项，第一个奖，音效奖入围的有。音效奖入围的有周震、野雀之诗、一颗星工作室有限公司、高伟燕、孙少廷、黄伟恒、陈彦竹、陈义伟、魂球西门、大声创意国际事业有限公司、高伟燕、张少廷、严维珍。公视新创短片《最后一次温柔》，魔幻时刻电影有限公司，杨以轩、王希文，公视新创短片《黏尾巴》，幸运星电影制作有限公司。等一下，魏如萱、史明介、郑元凯，你的孩子不是你的孩子，妈妈的遥控器，移动小姐文字光影创作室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就要来看有点紧。第54届金钟奖音效奖得奖的是高伟燕、张少廷、严维珍，公视新创短片《最后一次温柔》。优质的对白处理彰显了演员精湛的演技。单一场景写实的环境海浪，低沉音效塑造了惊悚的氛围。听声辨位的枪声与惊实的活尸音效，让细微的声响都能无限放大恐怖的气氛。片尾的音乐点名主题有画龙点睛之效。虽为短片，声音表现毫不逊色。我是短片《最后一次温柔》的现场录音师，然后我先谢谢金钟的评审，然后可以给这支片声音的肯定，然后再谢谢魔幻时刻南宏哥，然后还有导演吴宗瑞，还有制片苦米，然后再谢谢就是可以帮我完成现场收音的助理宗泽。然后最后谢谢我的家人，爸爸妈妈还有哥哥。然后我想把这个奖献给所有电视电影的女性工作者，谢谢。有点紧张。首先谢谢导演总磊，还有听我的制片南宏哥。没有你我不会参与这个片子，非常意外。然后还有我要感谢一直支持我的人，然后谢谢他们一直相信我陪伴我。最后我要谢谢我的爸妈，尤其是我爸爸，因为他照顾家非常辛苦。然后我想要把这个奖献给我的爸爸，谢谢。